你好，怎么了？车都不运走了，无语了吗？这边供货了吧？哦，因为快递来了嘛。来。屋子可以开妹子。是。我说这个东西啊，好的是非常的，对。我把你前面的刹车片快用完了，这个就是你的刹车感应线，快要磨到刹车盘了，还能用一段时间。你好，送快递往那边走啊？什么送快递的？保养？你有约吗？约了。我们这收费有点贵呀。没事，我知道，搞吧。自带机哦。吃的也太好了。
咖喱糖给我，没用了。来，走，带你吃饭。走，走吧，吃饭。啊，走吃饭。走吧，走吧，来走吃饭。走走走。吃饭了。吃鱼了。蛋吧。OK。走，那你去，我看一下嘛。我这个。哎呦。不知道了，对吧？怎么样？对，不要了，我们这边都再来一碗。我原来不是。是啊，帮我加个清洗液呗。
货色搞什么？车主说他280，大家都会抖啊，一甩而过啊，还有异响。Vivi dentro al mio cuore, tu sei più importante di quella ragazza amore, qui vivi nell'aria, tu vivi dentro al mio cuore, ormai noi due non stiamo più insieme. 快点过来吧，知道刚刚。 Per colpa sua, lascia amore che ti dica una cosa. 小陈，快点跟他唱首歌，干嘛？哎，李贝，给他大两，他不大。Thank